太简单啦、啊。啊，这简单啦、啊。啊，二十八又打。这个打完就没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这个可以一直打、啊。你可以升级的钥匙，它就是在往上。哦。可是既然我们刚试炼完二十二级，就代表其实我们的实力只适合打二十二，是不是？至少二十二，通常他会就是比你正常实力再低一点点。所以他如果给你二十的话，应该可以打比如说二十五左右，二十、二十六左右。那、啊、你们刚刚打到多少？这么烂哦！我们最多打到三十三。跟什么一开始的钥匙，他给我们是二六是。二十六，他一开始给我们二十六，对吧、啊？然后一路打到三十三。没有，因为刚刚我刚死掉了。啊！你刚死掉？你被你这不死鸟，怎么会才会死掉？因为我在吃那个洋芋片。洋芋片。好吃哪家的？哎、欸，我忘了叫，不知道是美国的还是英国的，搞不清楚，还是 Keto。我干，没看到。相信我，廖刚，你等一下哭的。不会，三十级以上就会哭了。顶多就骂骂脏话。近战我用就好了。三光可以那么远，对不对？没关系的。干，刚不知道前面讲说什么？什么三光不就是要靠近？现在是靠呀。这个眼色就对了，是吧？妈的，你这个操死啊！你可以用别种三光吗？对啊，远方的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放陨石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其实我想玩那个呢，变身之后杀人会叫小弟出来。哦，可能杀不快啊。啊？你要配合手套啊。你说宠物手是不是？没有啊，你先，别人杀也算你的头上啊。哦，对，你只要碰到就可以。哦，是哦，去协助也算就对了。对啊，你就只要摸到它就可以。那超强的，小弟一堆。有人玩吗？还没看过人家玩。还没看过啊，刚开始才知道。这是有个新的传奇。它是 2.1 改版才变这样子，是不是？摸到也算。对，很多武器现在都这样。因为要不然的话，那很多在多人游戏都没有用，所以他现在改成就是你只要协助就算了。我看我们这个可以，这是底这是22嘛，等一下可以跳到26了，我在想。差不多吧。但是不会痛啊。他没有传奇啊。这个不会喷东西的，啊，只有魔王会喷，魔会喷，他就叫你拼速度，不要捡东西。这里没发现什么东西都没喷吗？对啊，他就是要你这边连那个祭坛都没有，小宝箱都没，他就是祭坛有时候会有，很快打完。叮叮，分两个。你看那个笑才点那个 key， 跟那个 NPC 讲话，然后你选那个右边那个升级你的钥匙。哎、欸，我们升到30了，我是升到30，升级，升级钥匙，对，我也是30，等级30啊，靠。对，好，那直接开始被虐。